我叫苏婉，原本过着安稳日子，一直把养在身边20多年的女儿当成心头宝。直到在异国看见那个被装在瓶子里的女人，她那双独一无二的异瞳，和我养了25年的女儿陆念婉分毫不差。我盯着她那双眼睛，越看越心慌，越看越熟悉，心里猛地咯噔一下，忍不住害怕的想：难道瓶子里的这个女人才是我的亲生女儿？要是真的这样，那天天陪在我身边，我疼爱了20多年的女儿到底是谁？我到东南亚小城出差，夜里被同事拉去散心，我们拐进幽深小巷，撞见一家霓虹忽闪的破旧夜店，店内氛围诡异冷清，同事压低声音凑过来：这家是本地秘密的畸形秀，一般人根本找不到。我本不愿去，架不住劝说，还是跟着推门而入。店里光线昏暗，乐声压抑，满场客人都紧盯舞台。2名黑衣女子登场介绍，下面要展出的是珍藏10年的压轴展品。黑帘拉开，全场瞬间安静。舞台中央只摆着一只瓶子，里面竟困着一个女人，颈头露在瓶口，脖颈惨白贴在瓶沿。我目光骤然僵住，心头骤沉。就算灯光昏暗，我还是一眼看到了她最特别的地方，一双独一无二的异瞳。左眼是深绿色，右眼是冰蓝色，纹路和颜色都特别清晰，和我女儿的眼睛一模一样。这双眼睛我看了25年，是我亲手养大的女儿陆念婉的眼睛，全世界找不出第2双一样的。巨大的震惊瞬间击中了我，我整个人僵在原地，手指控制不住的发抖，连呼吸都变得困难。周围客人的议论声、笑声还有店里的音乐全都消失了，耳朵里只剩嗡嗡的响声。我的眼里、心里就只剩下舞台上这个装着人的瓶子。我死死盯着瓶中的女人，一步都挪不开，心脏像是被狠狠攥住，一阵一阵的发疼。就在这时，原本眼神空洞、一动不动的女人好像感觉到了我的注视，她暗淡的眼睛轻轻动了动，目光直直落在我身上。她没有出声，也没有哭泣，在满场客人的注视下，一下一下轻轻张合着干裂发白的嘴唇，反复做着同一个口型，动作很慢很轻，但我看得清清楚楚。我盯着她的嘴唇，瞳孔猛地收缩，浑身瞬间凉透了。我在心里狂喊，我说：他在求救，他在向我求救。一遍又一遍，带着无尽的绝望和执着，刺骨的寒意遍布全身。我往前踉跄了半步，死死盯着那双熟悉的眼睛，脑子彻底乱成一团。我喃喃自语，声音轻的只有自己听见。我说：不可能，我的女儿念婉明明好好待在国内。眼前这个被封在瓶中，当作展品，只能无声求救的女人，偏偏长着和我女儿一模一样，举世无双的异瞳。我浑身发抖，心底一个恐怖的念头疯狂冒出来，她到底是谁？我浑身冰凉，像被冻住一样僵在原地，一动也不能动。我的脑海里只剩下一片空白，紧接着一段尘封25年的记忆猛地翻涌出来。当年我生下女儿的那天，突发产后大出血，当场陷入重度昏迷。我意识模糊，快要彻底失去知觉的时候，唯一记住的画面就是襁褓里刚出生的婴儿，别的我都看不清，唯独清清楚楚看见了她那双眼睛，独一无二的绿蓝异瞳，一眼就让我记了25年。等我再次醒来，躺在医院病床上，丈夫陆成渊就坐在床边，神情温柔。他轻声告诉我：婉婉，孩子平安出生，身体很健康，就是天生有着一双特别的异色瞳孔。25年来，我一直以为这双特别的眼睛是只属于我和我亲生女儿的秘密，我从来没有对外人提起过这件事。整个陆家乃至我所有的人脉圈子里，从头到尾只有我的丈夫陆成渊清楚这双异瞳的存在。可现在就在我眼前，这个被装在瓶子里、被当成畸形秀展品的陌生女人，偏偏有着这双世上不可能有第2双的异瞳。一个无比恐怖的念头死死缠住我的心脏，让我喘不过气，浑身发冷。我精心疼爱、悉心养育了25年的陆念婉，到底是谁？这个被困在瓶中、煎熬了整整10年的女人又是谁？我当年的亲生女儿真的平安降生了吗？会不会从一开始就被人偷偷调换了？我这25年疼爱的根本不是我的亲生骨肉。无数个疑问砸进我的脑海，搅得我神志发昏。我死死盯着舞台上的瓶中女人，指尖抖得停不下来。旁边的同事看出我状态不对劲，满脸慌张，伸手想扶我，小声开口询问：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你认识他？我缓缓抬起头，压在心底25年的情绪彻底崩塌，眼泪不受控制地砸落在地，冰凉刺骨。我的嗓子干涩沙哑，像是被砂纸磨过一样，可语气却带着无比坚定的笃定。这双异瞳是我女儿独有的，世上仅此一双，绝对错不了。同事满脸错愕，瞪大了眼睛看着我，完全不敢相信我说的话。他根本听不懂这句话背后藏着多么惊天的秘密，也不知道我此刻心底的翻江倒海。混乱之中，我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我不能慌，更不能当场崩溃。现在我心里只有一个清醒的念头，这25年的安稳和幸福，可能全都是一场骗局。我咬着牙，声音冷得发颤：我必须查清楚，彻彻底底查清楚，
我强行压下所有翻涌的悲痛、恐慌和愤怒，不再盯着舞台，也没有再失态崩溃。我再也待不下去，转身快步走出了这家诡异的夜店。外面的夜色已经彻底黑透，闷热的晚风扑面而来，却吹不散我浑身的冰冷。25年的温柔、信任和天真，在这一刻彻底碎得一干二净。我拿出手机，毫不犹豫拨通了私人律师张律的电话。他跟着我12年，做事稳妥，是我最信任的人。电话刚一接通，我压下所有情绪，语气冷得没有一丝温度。张律师，立刻放下手里所有工作，全权接手我的事。我要你连夜查2件事，24小时之内，我必须看到全部结果。电话那头，张律的声音格外沉稳。他跟了我12年，最了解我的性子，瞬间听出我语气里的冰冷和决绝，没有多余的疑问，立刻应声应答。苏小姐，您说。我站在深夜闷热的街头，一字一顿说得无比坚定，没有半分犹豫。第一，调取我25年前生产当日医院全部档案、监控、新生儿资料及值班医护信息，不得遗漏分毫。第二，安排3份法律及亲子鉴定，我与陆念婉，我与瓶中一瞳女人，陆念婉与陆成轩，全程保密。张律语气郑重，果断应下。明白，我亲自带队跟进，全程保密，所有证据第一时间全部送到您手上。挂断电话，我靠在街边的墙壁上，抬头望着漆黑无星的夜空，心口像被一块千斤巨石死死压住，每一次呼吸都带着沉闷的钝痛。25年的婚姻，25年的母女情深，25年的安稳生活，原来从一开始就全是假的。我一夜无眠，脑子里反复回荡着瓶中女人绝望求救的口型，还有那双和我女儿一模一样的一瞳。第二天天刚蒙蒙亮，张律的电话准时打来。他告诉我，瓶中一瞳女人是我亲生女儿，陆念婉与我无血缘，生父是陆成渊。当年医院生产档案遭人为篡改，陆成渊买通护士换走我的亲生女儿，还告诉我25年来，陆成渊每月固定向曼谷账户转账3万，指使表哥囚禁虐待我女儿谋利10年。我的闺蜜林薇薇当年和我同院生产，晚我1日诞下女婴，她本可顺利出院，却借口身体不适住院1月，期间所有食宿看护全由陆成渊一手安排。原来整场骗局都是陆成渊一手策划。瞒了我25年，他从小就让陆念婉佩戴定制高仿一瞳美瞳，复刻我亲生女儿的瞳色模样，常年佩戴，骗过了身边所有人。所有真相层层摊开，我心中最后一丝侥幸彻底碎裂殆尽。此刻，过往的种种一幕幕在脑海中翻涌而出，荒唐又讽刺。我曾一直以为自己是天底下最幸福的女人。我出身顶级豪门苏家，父母早逝后，我顺利继承了全部家产，一生衣食无忧，根基稳固。大学时期，我遇见了陆成渊，他出身贫寒，却性情温润，儒雅谦和。我一眼倾心，不顾身边所有人的反对，执意嫁给了他。婚后，我倾尽苏家所有的资源与人脉，全力扶持他创业，一步步将一无所有的他捧到了陆氏集团总裁的高位。我曾无数次在心里庆幸，我嫁对了人。林薇薇曾是我最信任的大学闺蜜，她家境清贫，家里父母重男轻女，从小到大受尽委屈，我格外心疼她，常年替她垫付学费、生活费，把自己的衣物、首饰尽数分享给她，带着她融入我的社交圈子。但凡有人欺负她，我永远第一个站出来护着她。我待她如亲姐妹，掏心掏肺，从未有过半分保留。而林薇薇作为我最好的闺蜜，我刚生产完，身体虚弱，脸色苍白，躺在病床上，怀里抱着刚出生的婴儿。我拿起手机给最好的闺蜜林薇薇打电话。薇薇，我生了，是女儿，你什么时候过来呀？婉婉，恭喜你！真的对不起，我现在在国外旅游，赶不回去陪你了。你好好休息，等我回去立刻去看你和宝宝。我没有丝毫怀疑，心里还满满都是体谅。没关系，你玩得开心就好。等你回来。我现在才知道，那一天他根本没有出国，他就在我隔壁的病房。10年婚姻，10年挚友，25年母爱，我拥有人人艳羡的家庭，丈夫、闺蜜、女儿。我曾笑着对所有人说，我是最幸运的女人。可现在，瓶子里那个奄奄一息的女人，那双独一无二的一瞳，像一把骤然转动的钥匙，一下子撕开了我安稳10年的假象，撬开了藏在我人生背后所有肮脏的秘密。我浑身发冷，声音发颤，在心底一字一句地问陆成渊、林薇薇，你们怎么敢这么对我？所有的幸福都像是精心编织的假象，一戳就破。我用半生真心换来一场彻头彻尾的骗局。我打开手机相册，置顶的全家福照片映入眼帘。我站在中间，笑得温柔温婉。陆成渊站在我身侧，手臂轻搭我的肩头，儒雅深情。林薇薇亲密挽着我的手臂，笑容甜美真挚。陆念婉穿着高定礼服站在最前方。曾经我把这张照片收为屏保，时时翻看，满心欢喜。如今再看，每一张温柔的笑脸背后，都藏着我看不懂的阴暗与算计。我盯着屏幕，一字一顿，冷声道：不管是谁，
只要是害了我的女儿，我必千倍百倍，连本带利讨回来。我打电话给助理，给我订最快的航班，坐飞机回国。好的，苏总。挂断电话，我开始回想25年间所有被我忽略的细碎细节。林薇薇总能精准出现在我和陆成渊的重要时刻。陆念晚嗜辣如命，而我和陆成渊都吃不了辣。陆成渊总是在深夜借口加班外出，行踪不明。林薇薇的朋友圈在深夜会发一些晦涩难懂的文字。我从前一直自我安慰，只当是巧合，是我想多了。可现在所有疑点串在一起，让我浑身发冷。我攥紧拳头，指甲深深嵌进掌心，在心底嘶吼。我说：陆成渊、林薇薇，你们的好日子到头了。落地乘车，车子一路疾驰，驶入熟悉的高端别墅区，停在我住了25年的别墅门前。这座别墅是陆成渊亲手设计装修，每一处都按照我的喜好布置。陆成渊说：这是我们一辈子的家。曾经我信以为真，如今只觉得这是一座囚禁了我25年的虚伪牢笼。推开大门，陆念晚正窝在柔软的真皮沙发上刷手机，听到开门声，他立刻转过头，甜甜的喊：妈妈，你回来啦！今天怎么这么晚呀？我和爸爸等你好久啦。放在从前，我会立刻快步上前，把他抱进怀里，温柔地揉他的头发，问他今天过得怎么样。可现在看着这张稚嫩漂亮的脸，我只觉得生理性的恶心与反胃。这张脸眉眼像极了陆成渊，轮廓又带着林薇薇的影子。如果我的猜测是真的，他就是我倾尽25年母爱亲手养大的仇人的孩子。我站在门口，没有笑容，眼底一片冰封的寒凉。我不是你妈妈。整个客厅的温馨氛围瞬间被我的冷意碾碎，温度骤降。陆念晚被我冰冷的眼神吓得一僵，脸上的笑容瞬间消失，怯生生地站起身，小手紧紧攥住裙摆，小心翼翼地看着我。陆念晚说：妈妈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我哪里做错了？我没理他，目光平静地越过他，看向旋转楼梯的方向。陆成渊穿着家居服，一步步从楼上走下来，他依旧是那副无可挑剔的完美模样，儒雅温柔，顾家深情，在外是受人敬重的商界总裁，在内是人人夸赞的好丈夫、好父亲。25年了，我就是被这副完美的皮囊欺骗了整整25年。他走到我面前，习惯性的伸手想要接过我的手提包，语气温柔宠溺：回来了，董事会开得累不累？我给你温了燕窝，快来喝点暖暖身子。我身形微侧，不动声色地避开了他的触碰。他悬在半空的手骤然僵住，眼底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诧异与疑惑，转瞬又恢复温柔。怎么了？脸色这么差，是哪里不舒服，还是公司出什么事了？我抬眼，静静注视着这张我爱了25年、信了25年的脸。良久，我轻轻开口，语气平淡无波：陆成渊，我问你，陆念晚真的是我们的亲生女儿吗？陆成渊的身体明显僵了一下，方才悬在半空的手缓缓收回，眼底飞快掠过一丝慌乱。不过短短1秒，他便稳住所有心绪，脸上迅速附上一层恰到好处的温柔安抚，完美复刻了25年以来的深情模样。陆成渊说：婉婉，怎么突然问这个？肯定是啊，况且念晚有着独一无二的异同，别人都不知道啊。他顺势抬手，想像往常无数次一样抚摸我的头发。陆成渊说：你最近是不是跨国奔波太累了，精神太紧张，别胡思乱想，好不好？我再次侧身，冷冰冰避开了他的触碰，眼底没有半分温度。我死死锁着他的双眼，目光锐利刺骨。可我在东南亚见到一个女人，有着和念晚完全一致的异同，连瞳中细碎绿斑、银蓝光晕的专属细节分毫不差。这句话落下的瞬间，陆成渊温润儒雅的面具骤然裂开一道缝隙，他脸色微变，眼底的从容淡定彻底消散，喉结不受控制的狠狠滚动了一下。可他依旧不死心，强行压下心绪，语气刻意装出轻松随意的模样，试图敷衍过去。陆成渊说：怎么会有一模一样的异同？世界之大，巧合数不胜数，大概率只是看着相似。你太累了，容易多想，别因为这点小事影响心情，早点休息。他在撒谎，转瞬即逝的慌乱，刻意躲闪的眼神，急于转移话题的敷衍，每一处细节都赤裸裸暴露了他的心虚。我静静看着他拙劣的表演，没有继续追问，更没有当场戳破。我心里无比清醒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我手中没有完整确凿的证据，一旦彻底撕破脸皮，只会打草惊蛇。我要等到一切水落石出的那天，我会亲手撕碎他维持了25年的完美伪装，将他的阴谋彻底曝光在阳光下。我累了，上楼休息。我淡淡开口，语气疏离。今晚不要来打扰我。陆成渊站在原地，身形僵硬，眼神复杂难辨，有慌乱，有惊疑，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阴狠。
他显然已经察觉到我不是一时胡思乱想，而是真的察觉到了什么。我转身上楼，背影挺拔笔直，没有丝毫留恋。走进主卧，我反手锁住房门，隔绝了外面所有的虚伪与嘈杂。偌大的房间温馨奢华，每一处装饰都是陆成渊精心挑选，处处彰显着他口中的爱意。可现在，每一件物品都透着肮脏与虚伪。我靠在门板上，紧绷的情绪终于有了一丝宣泄的缝隙，眼眶瞬间泛红，滚烫的泪水无声滑落。我的孩子，那个在瓶子里奄奄一息的孩子，他在暗无天日的瓶子里熬了10年，而我却在仇人营造的假象里幸福了25年。我不配做母亲，但我不能崩溃，不能倒下。我的女儿还在医院躺着，生死未卜，受尽磨难。她在黑暗里苦苦撑了10年，等着我救她。我是她唯一的救赎，是她唯一的依靠。我必须稳住心神，替她讨回所有公道，让作恶者付出最惨痛的代价。我走到窗边，拉开窗帘，看着窗外沉沉夜色，发下狠誓：谁害了我的女儿，我就让谁生不如死。你们欠她的，我会千倍百倍，连本带利讨回来。这时手机屏幕亮了，我点开，是医院发来的实时消息。急救中心传来文字告知，受害人生命体征暂时平稳，已送入重症监护室观察，全身多处软组织坏死，声带彻底断裂，终身无法发声，后续需要长期康复与心理干预。每一个字都像一把锋利的尖刀，反复凌迟我的心脏。我闭上眼，深吸一口气，在睁眼时，眼底的柔软与脆弱尽数褪去，只剩凛冽的恨意与决绝。不管你是谁，我一定会让你为我女儿的10年苦难付出代价。我没有去公司，也没有下楼，我坐在卧室的书桌前，梳理着所有的疑点，锁定在2个人身上：陆成渊、林微微。我拿出手机给林微微发了一条微信：微微，我心情不好，出来陪我喝杯咖啡吧。不到1分钟，林微微就回复了：好呀，婉婉，我马上过去，老地方见。半小时后，我抵达约定的茶室包间，林微微已经早早等候，点了我最爱喝的茶，桌上摆着我爱吃的甜点，笑容依旧甜美。林微微说：婉婉，怎么了？是不是陆成渊惹你生气了？还是公司出什么事儿了？他拉着我的手，语气真挚，眼神里满是担忧，和15年里无数个时刻一模一样。若是从前，我一定会毫无保留地向他倾诉所有心事，可现在看着他这张毫无破绽的脸，我只觉得后背发寒。我轻轻抽回手，状似随意地提起：没什么，就是昨天遇到一件怪事。我见到一个有着和念婉一模一样异瞳的陌生女人。林微微的身体猛地一僵，端着茶杯的手微微颤抖，茶水溅出几滴落在桌面上。她飞快地低下头，用纸巾擦拭桌面，掩饰自己的慌乱，语气带着刻意的惊讶：啊，怎么会有这种事？太巧合了吧？那个女人是谁啊？我静静看着身旁的林微微，眼底寒意沉沉，不放过她脸上任何一丝细微的表情变化，轻声开口追问：这说女关系没有意外，只有彻骨的冰冷与恨意。陆成渊，我的丈夫；林微微，我的闺蜜。他们早在25年前就暗通款曲，助胎暗结，趁我生产昏迷，换掉我的亲生女儿，把私生女塞到我身边，让我替他们养育25年。我真正的骨肉，却在异国的黑暗牢笼里被
被折磨了整整10年，失声残志，被困瓶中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我握着手机，指节泛白，指甲深深嵌进掌心，渗出血丝，却感觉不到丝毫疼痛。我用10年信任陪着背叛我的2个人，我用25年真心养着仇人的孩子，我用25年幸福活在一场精心编织的骗局里。滔天的恨意瞬间淹没了我，没有崩溃，没有流泪，只有一片死寂的冰冷。所有证据整理存档，公正备份，一片3分。我声音冷得没有温度。另外，准备好所有诉讼材料，我要让他们付出最惨痛的代价。明白。挂断电话，我走到穿衣镜前，看着镜中的自己。从现在开始，曾经那个温柔天真的苏婉已经死了，现在活着的是一心复仇的母亲。陆成渊、林薇薇，你们欠我的，欠我女儿的，我会千倍百倍，连本带利讨回。你们窃取的人生，享有的幸福，拥有的一切，我会尽数摧毁，让你们坠入和我女儿一样的地狱，永世不得翻身。陆氏集团能有今天，全靠苏家注资扶持，超过70%的股权在我个人名下。陆成渊只是我推到台前的代理人，没有任何实际控制权。我以陆氏集团最大股东、实际控制人的身份，召开紧急董事会视频会议。会议室内，所有董事悉数到场。陆成渊坐在主位，依旧是那副儒雅自信的模样，正在汇报上季度的业绩。我直接打断他的发言，语气冷冽果断。我说：“各位董事，现在我以陆氏集团实际控制人的身份，宣布以下决议：第一，立即免去陆成渊、陆氏集团总裁、董事局董事长等一切职务；第二，全面冻结陆成妖的所有股权、权限、个人看护、公司分红；第三，停止所有陆成妖主导的项目，撤回苏家派驻陆氏的全部核心团队；第四，成立临时清算小组，全面接管公司运营。以上决议即刻执行，无需复议。”全场哗然。陆成渊脸色骤变，猛地站起身，不敢置信地看着我。苏婉，你疯了！你凭什么免我的职？罢免，凭我持有陆氏集团72%的股权，凭这家公司从头到尾都是苏家的。我眼神冰冷地看着他。陆成渊，你忘了，你今天拥有的一切都是我给你的，我能给你，就能收回来。所有董事纷纷表态支持我的决议，没有人敢为陆成渊说话。陆成渊看着满场反对的目光，终于意识到他引以为傲的事业不过是我手中的玩物。他脸色惨白，身形踉跄，指着我，嘴唇颤抖，却说不出一句话。会议结束，我立刻安排安保人员将陆成渊赶出陆氏集团总部，没收他的工作证、门禁卡、公司配车。一夜之间，陆成渊从风光无限的商界总裁变成了无权无钱无势的空壳。他疯狂给我打电话，我全部拉黑。他跑到我家楼下，我要见苏婉。保安拦着他，没让他进来。他联系所有的合作伙伴，想要寻求帮助，却发现所有人都收到了我的通知，没有人敢和他有任何往来。陆氏集团的所有银行账户被冻结，资金链瞬间断裂，陆成渊主导的所有项目全部停工，公司陷入全面清算。我坐在办公室里，看着监控里陆成渊在公司门口歇斯底里的模样，面无表情。我对着监控冷冷开口：“陆成渊，你也有今天，这只是开始。我要一点一点剥夺你拥有的一切，我要让你从云端坠入泥沼，尝遍我女儿10年所受的所有痛苦。”我一字一顿在心底立下誓言：你让她熬了10年地狱，我就让你活在地狱里，永世不得翻身。林薇薇最在意的就是她在豪门圈层的体面与名声。她靠着我的关系跻身顶级名媛圈，成为人人羡慕的苏小姐闺蜜，享受着本不属于她的荣耀与财富。她苦心经营25年的优雅、善良、知性人设，是她最引以为傲的资本。我要亲手撕碎这一切。我让助理将陆成渊与林薇薇的私情证据、25年前换子的部分线索、林薇薇多年来靠着我敛财的记录，匿名发送给所有主流媒体、娱乐八卦号、豪门名媛群以及林薇薇的所有亲友。一夜之间，全城哗然。她顶级闺蜜夺腹换子酸陆氏总裁婚内出轨25年超恶毒闺蜜，囚禁虐待亲生女儿等话题瞬间冲上热搜榜首，阅读量破100亿，各大媒体争相报道，详细扒出了林薇薇的出身，如何靠着苏婉上位，如何与陆成渊暗通款曲的全过程。林薇薇的所有社交账号被网友攻陷，评论区全是谩骂与指责，太恶毒了！闺蜜掏心掏肺对你，你居然抢她丈夫换她女儿，10年啊！把人家亲生女儿囚禁虐待成那样，简直不是人！这种人就该下地狱！她被所有豪门圈层除名，曾经围着她转的名媛贵妇们
们纷纷与他划清界限，拉黑了他的所有联系方式。他的父母得知真相后，觉得颜面尽失，登报与他断绝父女关系，将他赶出家门。他苦心经营25年的优雅人设彻底崩塌。曾经走到哪里都众星捧月的林薇薇，如今成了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他走到哪里都被人指指点点，吐口水，扔垃圾。他疯狂给我打电话、发微信，哀求、解释、道歉，甚至威胁。我一条都没回，直接拉黑。你想要的体面，我亲手撕碎；你想要的名声，我亲手毁掉。你偷走了我15年的人生，我就让你一辈子活在唾骂与耻辱之中。我带着所有证据，亲自前往公安局报案。我要报案，举报陆成渊涉嫌非法拘禁罪、故意伤害罪、拐卖妇女罪、诈骗罪、伪证罪。我将亲子鉴定报告、医院监控录像、护士王梅的证词、陆成渊的转账记录、周强的口供、我女儿的伤情鉴定报告全部提交给警方。25年前，陆成渊与林薇薇早就在一起了，还生下私生女。趁我生产昏迷，两人联手调换我的亲生女儿，将我的女儿常年囚禁在玻璃容器中，关押整整10年，导致她终身残疾，无法发声。他们还伪造医院档案，欺骗我25年，让我替他们抚养私生女。所有证据确凿，请求警方立案侦查，将2人绳之以法。警方高度重视此案，立刻成立专案组，展开全面调查。警方首先抓获了负责看管虐待我女儿的周强。周强对自己的罪行供认不讳，指证是陆成渊指使他这么做的，每月给他打款，让他好好看管，不许让任何人发现。随后，警方找到了当年收受贿赂的护士王梅，王梅也如实供述了当年帮助陆成渊、林薇薇调换婴儿、篡改档案的全过程，所有证据形成完整闭环，铁证如山。警方正式对陆成渊、林薇薇发布通缉令。陆成渊得知自己被通缉后，想要连夜潜逃出国，却在机场被警方抓获。林薇薇则躲在一个出租屋里，不敢出门，最终被警方在出租屋抓获。2人被依法刑事拘留，等待他们的将是法律的严惩。我看着警方发布的通缉令和抓获通报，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弧度。法律的制裁只是他们应得的惩罚之一，我要让他们在牢狱中日日忏悔，夜夜煎熬，为自己的罪孽付出代价。陆成渊与林薇薇被抓后，我立刻启动财产清算程序。我聘请了顶尖的律师团队，向法院提起诉讼要求：一、判决陆成渊与我离婚，陆成渊净身出户，不得分割任何夫妻共同财产；二、判令陆成渊、林薇薇返还25年间从苏家骗取的所有财产，包括房产、车辆、存款、奢侈品等，共计1.8亿元；三、判令陆成渊、林薇薇赔偿我女儿的医疗费、康复费、护理费、精神损害赔偿金，共计5.2亿元；四、判令剥夺陆成渊对我女儿的监护权，确认我为我女儿的唯一合法监护人。法院受理了我的诉讼，并查封了陆成渊、林薇薇名下的所有财产。经调查，陆成渊25年间利用职务之便，转移了大量苏家资产到林薇薇名下，为林薇薇购置了3套豪宅、5辆豪车、无数奢侈品，还在海外为她存了巨额存款。我通过法律途径将这些财产全部追回。林薇薇名下的所有资产被冻结拍卖，所得款项全部用于赔偿我女儿的损失。陆成渊在陆氏集团的所有股权被依法没收，归我所有。他25年打拼积累的所有财富，一夜之间化为乌有。他从一个身价数十亿的总裁，变成了一个身无分文的阶下囚。林薇薇也从一个锦衣玉食的名媛，变成了一个一无所有的罪犯。我看着法院的财产清算报告，面无表情。我说，这些本就是属于我的东西，我只是拿回来而已。而你们欠我女儿的，你们一辈子都还不清。在法院开庭前3天，我召开了新闻发布会，全国上百家媒体到场，直播间在线人数突破1000万。我穿着一身黑色西装，站在台上，神色平静，眼神坚定。今天，我召开这场新闻发布会，是为了公布25年前那场换子骗局的全部真相。我抬手，身后的大屏幕亮起，第1章4份亲子鉴定报告，清晰显示苏婉与瓶中获救女性为亲生母女，陆念婉为陆成渊与林薇薇的亲生女儿。第2章25年前医院监控录像，画面清晰记录了陆成渊在产房走廊亲手调换婴儿的全过程。第3章护士王梅的证词视频，王梅亲口供述了当年收受贿赂、帮助调换婴儿、篡改档案的全过程。第4章周强的口供与转账记录，周强指证陆成渊指使他拘禁、虐待苏婉女儿10年，陆成渊每月按时打款的记录清晰可见。第5章我女儿的伤情鉴定报告与照片，报告显示我女儿声带断裂，终身残疾。照片上我女儿瘦弱的身体布满疤痕，触目惊心，全场一片死寂。随后爆发出激烈的议论声，直播间里网友们愤怒不已，弹幕刷屏：太残忍了，必须重判，这2个人简直丧心病狂，支持苏婉维权。我看着镜头，一字一顿地说：25年前，我最信任的丈夫和闺蜜联手偷走了我的女儿，
将她囚禁虐待10年，让她变成了一个终生残疾的人。而我被他们欺骗了25年，替他们养育了25年的私生女。今天，我将所有真相公之于众，不是为了博取同情，而是为了让作恶者受到应有的惩罚，为我的女儿讨回公道。我相信法律会给出公正的判决，让正义得到伸张。新闻发布会结束后，舆论彻底引爆，全国人民都知道了陆成渊与林薇薇的滔天罪行，纷纷要求法院从重判决。陆成渊与林薇薇的罪行被钉在了历史的耻辱柱上，永远无法洗刷。开庭当天，法院门口挤满了媒体和群众。陆成渊与林薇薇被法警押上被告席，两人形容枯槁，眼神呆滞，早已没有了往日的风光。陆念婉也作为证人出庭，她穿着普通的衣服，脸色苍白，眼神复杂地看着我。陆成渊和林薇薇，法庭上，我的律师提交了所有证据，一一指控陆成渊与林薇薇的罪行。陆成渊试图狡辩，声称自己是被林薇薇胁迫的，虐待女儿的事他毫不知情。但护士王梅、周强的证词以及他每月的转账记录，直接戳穿了他的谎言。林薇薇则当庭痛哭，忏悔自己的罪行，哀求我原谅她，希望法院能从轻判决。婉婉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一时糊涂，鬼迷心窍才做了这种事，求求你原谅我，我愿意用一辈子赎罪。我坐在原告席上，冷冷地看着他，没有一丝怜悯。你错的不是一时糊涂，你错的是泯灭人性，错的是毁了我女儿的一生。你的忏悔一文不值。庭审最后，我站起身看着法官，语气坚定。我说，法官大人，二人罪行滔天，情节特别恶劣，对我女儿造成终生不可耐逆伤害。我请求法院依法从重判处，让正义得以伸张。经过3天的庭审，法院当庭宣判，被告人陆成渊犯非法拘禁罪、故意伤害罪、诈骗罪、伪证罪，数罪并罚，判处无期徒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，不得减刑。假释。被告人林薇薇犯非法拘禁罪、故意伤害罪、诈骗罪、伪证罪，数罪并罚，判处有期徒刑25年。被告人陆成渊与原告苏婉离婚，陆成渊净身出户，不得分割任何夫妻共同财产。被告人陆成渊、林薇薇共同赔偿原告苏婉及其女儿各项损失共计7亿元，于判决生效后10日内服清，剥夺告人陆成渊对其女儿的监护权，确认原告苏婉为其女儿的唯一合法监护人。判决下达的那一刻，陆成渊瘫坐在被告席上，面如死灰。林薇薇则尖叫着扑过来，想要打我，被法警强行按住。我恨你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语气平淡：那你就等着下地狱吧。正义虽然迟到了25年，但终究没有缺席。陆成渊被关进了重刑犯监狱，开始了他的无期徒刑生涯。我动用了所有关系，让他在监狱里特殊照顾。他被安排在最脏乱差的监舍，和最穷凶极恶的犯人关在一起，每天要干最苦最累的活，吃最差的饭菜，稍有不慎就会被其他犯人殴打。监狱里的犯人都知道他的罪行，对他极其厌恶，经常欺负他，侮辱他。他曾经是风光无限的总裁，如今却连一条狗都不如。他想要自杀，却被狱警及时发现救了回来，然后遭受更严厉的惩罚。我冷冷一笑，心底暗道：想死没那么容易，你必须活着，一点点受折磨。我每个月都会派人去监狱，把我女儿的康复情况，我现在的幸福生活详细的告诉她。我要让她知道，她失去的一切我都拥有了。我要让她在牢狱中日日夜夜活在悔恨、痛苦与绝望之中。陆成渊，这就是你害我女儿的代价。林薇薇被关进了女子监狱，同样没有好日子过。她在监狱里被其他犯人孤立欺负，每天干着繁重的体力活，受尽折磨。她曾经最在意自己的容貌，如今却变得苍老憔悴，满脸皱纹，再也没有了往日的优雅。她无数次给我写信，哀求我放过她，我一封都没有看，全部烧掉。我看着燃烧的信纸，淡淡开口：现在求晚了，你当年下手时，可曾想过今天？这是他们应得的报应，我要让他们在牢狱中度过余生，为自己的罪孽忏悔一辈子。你们欠我女儿的，就用一辈子来还。陆念婉在得知全部真相后，精神受到了巨大的打击。她无法接受自己是私生女的事实，无法接受自己的父母是如此恶毒的人，也无法面对我这个养了她25年的母亲。她多次来找我，想要我原谅她，想要继续留在我身边。妈妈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享受不属于我的人生，求求你不要抛弃我，我以后会好好孝顺你，好好照顾妹妹的。我看着她，语气平淡，没有恨意，也没有温情。陆念婉，你享受了25年本该属于我女儿的人生，坐拥了她的一切。我养了你25年，仁至义尽。我给了她一笔钱，足够她维持基本的生活，然后将她赶出了家门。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，好好过你自己的人生吧。
陆念婉拿着钱，哭着离开了。她没有了锦衣玉食的生活，没有了众人追捧的宠爱，背负着父母罪孽的标签，在社会上艰难求生。她找工作处处碰壁，没有人愿意雇佣她。她交朋友，别人知道她的身世后，都纷纷远离她。她只能打零工勉强糊口，住在狭小的出租屋里，过着穷困潦倒的生活。我从未再见过她，也从未再打听她的消息。她的人生是她父母亲手造成的，我没有义务为她的人生负责。我卖掉了曾经和陆成渊一起居住的别墅，卖掉了所有与他们相关的物品，抹去了所有他们存在过的痕迹。我带着我的女儿搬去了一个新的城市，开始了全新的生活。我给平安快乐，我做的一切都值得。我重新接管了陆氏集团，将其更名为安婉集团。也永远还不起。林薇薇在监狱里待了20年，刑满释放。她出狱的时候已经50多岁了，头发花白，满脸皱纹，弯腰驼背，看起来像一个70多岁的老太太。她无家可归，没有亲人，没有朋友，只能靠捡垃圾为生。她曾经来找过我，想要我给她一笔钱，让她安度晚年。我在公司楼下见到了她，她穿着破烂的衣服，浑身散发着臭味，跪在我面前，不停地磕头。婉婉，求求你，给我一点钱吧，我快饿死了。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当年你把我女儿扔进地狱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给她一条活路？你现在的下场是你自己选的。我让保安把她赶走，再也没有见过她。后来听说她在一个冬天的夜晚冻死在了桥洞底下，没有人知道她的名字，没有人给她收尸，最后被民政局的人拉走，火化后埋在了乱葬岗。这就是她作恶一生的最终结局。陆念婉从25岁看开始，在社会上漂泊了10年，吃尽了苦头。她曾经尝试过自杀，但被人救了下来。后来她去了一个偏远的山区，当了一名小学老师。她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了孩子们身上，用自己的精力教育孩子们要善良，要珍惜生活。她一辈子没有结婚，没有孩子，孤独终老。她去世的时候，只有她的学生们为她送葬。她的墓碑上没有写名字，只写了一句话：罪孽的产物，一生的救赎。我得知她的死讯时，只是沉默了很久。她是无辜的，但她也为父母的罪孽
付出了一生的代价。希望他下辈子能够出生在一个普通的家庭，过着平凡幸福的生活。时间过得很快，转眼又是10年。苏念安已经40岁了，虽然他依旧无法站立，无法看见，无法说话，但他的生活过得充实而快乐。他学会了用盲文写作，出版了自己的自传《浴火重生》，讲述了自己的经历，鼓励了无数身处黑暗中的人。他成为了念安公益基金会的形象大使，用自己的故事帮助更多的受害者。他还学会了弹钢琴，他的琴声温柔而治愈，感动了很多人。我也已经60岁了，头发花白，但身体依旧硬朗。我每天陪着苏念安一起看书，一起弹琴，一起在花园里散步。我们的生活平静而幸福，没有了仇恨，没有了痛苦，只有彼此的陪伴。苏念安经常用手语对我说：“妈妈，谢谢你，有你在我很幸福。”我抱着她泪流满面。应该是妈妈谢谢你，是你让妈妈有了活下去的勇气，让妈妈的人生有了意义。有人问我，你恨了他们一辈子，现在他们都死了，你放下了吗？我想说，我放下了，不是原谅，而是不值得。为了2个肮脏的人，浪费自己一辈子的情绪，不值得。我现在有女儿要陪伴，有公益事业要做，有美好的生活要享受。过去的禁火已经燃尽，未来的光明正在盛开。我不再是那个活在仇恨里的苏婉，我是苏念安的妈妈，是安婉集团的董事长，是无数受害者的希望。我用15年的痛苦换来了余生的平静与幸福。我用自己的力量让更多的人远离黑暗，走向光明，这就够了。念安公益基金会成立20年来，帮助了上万名被拐卖、被虐待的妇女和儿童。我们建立了10所康复中心、20所心理疏导中心，为受害者提供免费的医疗康复、心理疏导和法律援助。我们还帮助了很多受害者找到了自己的家人，让他们能够重新回到亲人的身边。很多被我们帮助过的人，后来都加入了基金会，成为了志愿者，用自己的力量帮助更多的人。苏念安经常说，他曾经是黑暗中的一束微光，是妈妈给了他光明。现在他要把这束光传递下去，照亮更多人的路。看着基金会一天天壮大，看着越来越多的受害者走出黑暗，重获新生，我心里充满了欣慰。这是我和女儿送给这个世界最好的礼物。又是一个阳光明媚的午后，我和念安坐在花园里的藤椅上，阳光透过树叶的缝隙洒在我们身上，温暖而惬意。念安靠在我的肩膀上，听着我给他读诗，微风拂过，带来阵阵花香。远处传来孩子们的欢声笑语，那是基金会的孩子们在玩耍。我看着身边的女儿，看着远处的孩子们，脸上露出了幸福的笑容。15年的骗局，15年的仇恨，15年的痛苦，都已经随风而去。如今岁月静好，现实安稳，我和我的女儿终于拥有了本该属于我们的幸福人生。我80岁那年，身体越来越差，住进了医院。苏念安每天都守在我的床边，寸步不离。她握着我的手，用手语对我说：“妈妈，你不要离开我。”我笑着抚摸她的脸，宝贝，妈妈不会离开你的，妈妈会变成天上的星星，永远看着你。在一个清晨，我在苏念安的怀里安详地闭上了眼睛。我的葬礼上来了很多人，有安婉集团的员工，有基金会的志愿者，还有无数被我们帮助过的受害者。他们都来送我最后一程，感谢我为他们所做的一切。苏念安穿着黑色的衣服，站在我的墓碑前，没有哭。她用手语在心里对我说：“妈妈，谢谢你，我会带着你的爱好好活下去，继续帮助更多的人。”我去世后，苏念安接管了安婉集团和念安公益基金会。她虽然身有残疾，但她聪明、善良、坚强，把集团和基金会打理得井井有条。她延续了我的理念，继续致力于帮助被拐卖、被虐待的妇女和儿童，让更多的人走出黑暗，重获新生。她还成立了苏婉奖学金，资助那些贫困家庭的女孩上学，让她们能够接受教育，改变自己的命运。她用自己的一生践行着爱的传承，将我留给她的爱传递给了更多的人。
个世界的每一个角落。